这是什么怪物？浑身披甲，长满倒刺，莫非是天降神罚？这是赤甲神兽，一定是老天要亡我雁门关啊！这是神肉，天不亡我大梁！龙王海神降世，救我大梁！林海躲在里面孵蛋呢，连本带利300万，今天要是拿不出钱，你这片渔场就得姓金了。王哥，离还款期限还有半个月。再说了，要不是你们背后的金总暗中做手脚，截断了我渔场的上游活水，我那一池子准备出口的高档海鲜怎么会一夜之间全死光？你们这是明抢！哎呦，话可不能乱说。商场如战场，金总看上你这块地，那是你的福气；水管爆裂那是意外，但欠债还钱可是天经地义。外面的鱼塘已经彻底见底。满地都是濒死的帝王蟹、大龙虾和死鱼，资金链彻底断裂，我连明天的饭钱都掏不出来了。我没钱，鱼塘我也绝对不会签字转让。敬酒不吃吃罚酒，给我把这棚子封了，断水断电，我看他能在里面熬几天。林海，给你1晚上时间考虑。明早9点，要么拿300万，要么老老实实在转让合同上签字，不然我让你在这地界上连要饭的碗都端不稳。300万，1晚上的时间，这根本就是一个绝境。难道我林家3代人的心血，真的就要这样被那些黑心商人恶意夺走吗？那奇怪的声音竟然从那里传来的。苍天在上，难道真要绝门关10万戍军吗？哪只有一口水？求老天爷开眼，求龙王爷显灵，救救城中百姓吧！这井底下哪来的人？而且听着口音和词汇，雁门关10万守军，这不是古代的词儿吗？光！天上降下神光了，龙王爷显灵了，求龙王爷赐水！真有人，而且他们把我手电筒的光当成了神光。水，真的是仙泉，好甜的水啊！龙王爷显灵了，将士们有救了！快！把本将祖传的血玉拿来，敬献给龙王爷！这不是幻觉，这口枯井真的连通着一个正在经历大旱的古代边关。既然你们叫我一声龙王爷，那这顿龙宫的海鲜盛餐算我请你们的。别是把人砸晕了吧？这一筐筐螃蟹少说几十斤，从这么高摔下去。龙王爷他老人家把龙宫里的赤甲神兽赐给我们雁门关了。赤甲神兽那是澳洲进口的帝王蟹啊，大哥，冷链空运的，一只批发价小1200。将军，这甲胄比咱们的扎甲还硬。神兽身上还冒着寒气，是仙气，是仙气啊！快，别愣着，下台收水！将军说过，神兽下凡乃是天佑大位，将士们已经3天没沾过浑身了。古朴的赤龙纹，沁色自然，玉质温润里带着一点幽红，绝对是真东西，绝对是老物件。这一块估计最少300万打底，300万渔场。林家3代人的根都压在这块玉上了。龙王爷在上，城中只剩1斗清水。若龙王爷再次先权，赵铁愿以此身永镇井下黄泉。赵铁，雁门关守将。
赵将军，玉我收下了，你们再撑2天。龙王爷有什么吩咐，末将万死不辞。天亮了，该去把这块玉变成王哥脸上那一巴掌了。龙王爷，龙王爷在否？在。赵将军，咋的了？末将有一事相求。昨夜那赤甲神兽，城中弟兄分食，一只蟹掰开10几瓣，竟比末将这辈子吃过的所有山珍都鲜，便是战死沙场，也无憾了。得，澳洲帝王蟹在古代直接封神了。断水那一晚上，蟹是死了大半，可还剩个20-30株是清早断气的，肉还新鲜。等着，本来今天一早就要拿去填埋场销毁，一只小1200的货就这么烂在塘底，我夜里想想都疼。龙王爷，此乃末将司库仅剩的薄礼，万望笑纳。将士们饱餐神兽之肉，浑身燥热，竟将昨夜的旧伤都压下去了大半。末将代雁门关10万之民叩谢龙王爷。赵将军，您再撑撑，等我回来。看看东西。小伙子，这玉哪儿来的呀？家传。东西是老东西，可惜呀，仿品，明清的工，仿宋的料。这样，我看你也是急用钱，5万我收了。刘老板，您再说一遍仿品。我跟您说实话，昨晚省博物院张教授看过照片，回我4个字：南宋真品。今天上午10点，瀚海堂赵老板还约我喝茶。您现在跟我说5万，您这是看我穿这身夹克就以为我不识字？真心收就出真价，不然我现在走，顺便把录音发群里，让街坊们乐呵乐呵。100万，瀚海堂300万，200万。您别白费劲儿，瀚海堂赵老板昨晚就告诉我了，但凡是开门的南宋雪玉，300万起步，多了不敢说，少了砸他招牌。我来您这儿就是顺路，您要是有心，我多让1万的辛苦费都没有。站住！300万现金支票，现在就开。但是这玉是我聚宝斋的镇店之宝，你出了这门，就当没卖过给别家。成交。师傅，去东郊渔场，越快越好，多的钱我给您。哟，我还以为你跑路了呢。300万现金带来了。小陈，把转让合同拿出来吧，让我们林老板签个字，咱们好早点回去交差。哪儿来的？你管我哪儿来的？王哥，300万一分不少。现在把借据拿出来，当着我的面撕了。林老板，支票这东西得跑一趟银行才能兑现啊，万一是空头，你打电话。支票上有银行的对公电话，你现在打过去查询余额，我等你。您好，该支票账户余额冲度可以兑付，请问您是要预约取现还是转账？王哥，借据。还有一句话，回去告诉金总，我临海这片渔场，从我爷爷那辈就在这儿了，他这辈子进不来。走走，这事儿回去再说。
龙王爷，龙王爷在否？在，咋了，赵将军？末将厚颜再求龙王爷一事。城中存粮已断3日，神兽虽是仙物，却只够伤兵和军中士官分食。城中尚有妇孺老幼3万余口，未食荤修的不足7万。今早已有老人饿死于街头。您先撑住，我马上想办法。老周吗？我林海。你海鲜批发市场那边，奥龙现在什么价？我要大货，越多越好。对，活的，今天就要。林老板，你不是破产了吗？我破产个屁！1000斤起，能凑多少凑多少，记我账上，今晚结现金。挂了电话，我又给冷链车队给2个我熟的海鲜大档老板各打了一通电话。1上午的功夫，本市能调动的活奥龙全往我这儿汇。辛苦费，今天这事儿别往外说。将军，这是甲胄红中带青，前如盘龙，长须3尺，神兽又是神兽，但不是昨日的赤甲，此乃龙王爷的子嗣啊！将军是赤甲神兽之子，龙王幼子下凡了。龙王爷，您连自家幼儿都赐给雁门关了。赵将军，此物名叫赤甲小龙，含龙气，可补气血，妇孺老幼伤兵不足都按人头熟就能吃，蘸点盐更好。1200斤，省着吃，撑3、5天。是，末将记下了。伍长清点，按户登记，伤兵优先，父母加倍，谁敢乱抢，军法处置。龙王爷，末将代雁门关全城军民拜龙王爷。龙王爷，末将还有一事要禀。今日午后，城外达奴探马全数撤了，将士们吃饱喝足，士气如虹。末将琢磨着，达奴怕是要起夜袭了。今夜子时3刻，夜袭，10万大军的夜袭。镇上那条卖渔具的街，我得在天黑前杀过去一趟。林老板，今天怪，下午来了俩生面孔，自称来查水产情况，问东问西，还绕着堂子转了2圈。我问他们要凭据，他俩说落车上了，转头就溜了。长啥样？一个戴鸭舌帽，一个左手腕有刺青，外地口音。我破产的事圈里都知道，300万刚还上，下午又砸进100万扫活奥龙，破产的人哪来的100万现金？不对劲，有人盯上了。金广才，本是海鲜批发的半壁江山，前几年就想吞我的堂子，被我顶回清债，转头又砸进100万扫活货。他要是不怀疑我藏了货源，那他这20年生意就白做了。李老板，金总，好久不见。听说你最近资金紧张，我这边有点闲钱，要不老哥帮你周转周转。你那堂子我出3000万，连地带证。金总抬举我，可惜我堂子里那几条鱼最近正打算卖给皇帝呢，3000万有点不够皇帝塞牙缝。冉海，做生意留3分保面。您也留3分，别让人晚上翻我墙角。老吴，带着你那2个兄弟过来一趟，今晚不睡，外头围墙巡查半小时1圈，看见行人先拍照再喊我，别问我堂子里今晚干啥，当你们没看见。龙王爷，末将求一物。你说。军师徐文清说，城中井水浑浊，喝了上吐下泻，已有数名将士病倒。徐军师说，城中地脉气运，怕是被打你的妖法压住了，求龙王爷赐一聚灵之物，疏通地脉。地脉，聚灵？我又不是搞玄学的。不对啊，水浑浊是因为城里被围久了，井水缺氧。这里曾经有过一套完善的水质净化系统，杂质沉不下去，细菌还疯长，喝了当然拉肚子。这玩意儿，渔场我多的是。赵将军，接住！这玩意儿叫聚灵泵，管子甩水里，使劲摇木把，灵气一打，水就活了。瓶里是盛水丹，倒进浑井里，半个时辰就能清。是，末将这就让徐军师亲自来摇。
活了，水真的活了，此乃地脉吐息之声。将军，你看，灵气喷涌，浊气尽散，这是聚灵阵的真容啊！此碰一摇，一成气运皆活。都听好了，徐军师说了，吐纳之时，跟着泵的节奏，便能把龙王爷赐的灵气吸进肺里，强身健体，刀枪不入。刀你妹的，枪不入！这就是个300块的鱼塘氧气泵啊！但我没忍心说，听着那一片呼吸声，心里有点不是滋味。他们在等今夜的子时3刻，7万恶国的兵靠着一顿龙虾，靠着这台氧气泵，正用最虔诚的方式给自己鼓劲儿。赵将军，聚灵阵留着慢慢用。现在，你把所有能上城墙的人都给我叫起来。我这儿有几样东西，得在子时之前全部送下去。今晚是真的要见血了。末将听令。赵将军，这叫锁妖锁，白色的网，沿着城门张开3道，齐胸高度，用木桩固定死，刀砍不断，越挣扎勒得越紧，冲一队困一队。是，弟兄们，搬！赵将军，这个金贵，这叫照妖镜，听我口令开，被这光直照眼睛，半个时辰是个瞎子。白昼之光，长于人手。记住，别拿它照自己人，瞎了我可治不了。末将记下了。第3件，远洋鱼叉枪，高压气罐驱动，30米内能穿透3公厘米木板。赵将军，这8根叫穿甲矛，红色罐子拧上去，扳机一扣，矛就飞出去。别问怎么飞，先加手段，射程30丈，铁甲一穿一个对穿。挑8个射得最准的弟兄上城头。徐军师抄好，城门3道锁妖蛇，城墙4角布照妖镜，先别亮。8杆穿甲矛上城头，听哨音射。子时后全城禁火，5长只用头灯，鱼线立地1尺横拉。达子骑兵冲过来，先栽一波。龙王爷，末将以为此战不是我等守城，是您借我等之手行天法。老吴，外头怎么样？林老板，刚才围墙东角有人探头看了一眼，被我手电照了，跑了，是金总的人。一个在墙外偷窥，一个在井下杀人。今晚热闹了。龙王爷，达子动了。多少人？前锋3万，后军7万，现以骑兵冲门，不足随后压上。今夜无月，他们想趁黑摸到城下，一鼓作气拿下雁门关。按我之前说的来，锁妖锁别碰，鱼线别动，等他们冲进30丈，他们的火把呢？无火把，大卢的死士今夜全员摸黑。30丈，20尺，是开！我的眼睛！我的眼睛！神光，天上有第2个太阳，是天法，是天法呀！神明显灵了！雁门关，神明在上，达奴退散！神明在上，神明在上！龙王爷，老朽今日方知何为天威。赵将军，末将在。前锋乱了，后军会拿盾牌挡光再冲，让射手备好穿甲矛、挑灰旗的、骑高马的，一个一个射。至于剩下那些胆敢冲到城下的，让锁妖锁开张。怒！这种时候眼睛是没用的，耳朵才是命门。他们举盾了，盾牌上蒙了狮牛皮，前排2层，后排1层。老办法，举盾低头，把脸埋在马脖子上。可惜，他们要面对的不是光。赵将军，盾牌阵冲到20丈，听我口令。怒！20丈，放！神明的锁妖锁，拿下！活出！龙王爷，此网无锋无刃，却能困住3000精锐。老朽实在不上，竟有这等神物。王哥那帮人去年用一张借条把我捆得死死的，今天我用一张网捆住了3000达明。风水这东西是真的会转。赵将军，1800个俘虏别杀，挑壮实的挖战壕，剩下的留着有大用。龙王爷，将士们打了一夜，撑不住了。有几个老兵追俘虏时，直接倒在地上，喘不上气儿。对啊，光顾着爽，忘了一件事，人是会累的。
老周，海参要那种最大个的，辽参干的，要多少有多少。林哥，你不是破产了吗？破个屁！先给我备500斤干辽参，今天中午之前送到我渔场，钱待会儿打给你。要是货好，下个月还要500斤。好嘞，林哥，您稍等，我亲自押车。龙王爷又赐何物？老徐啊，准备好筐子，这次给你们送点儿活物。龙王爷，此物是从龙身上脱落的。古代人信什么，我就给什么。没错，这是东海老龙王每3年蜕一次皮，背上掉下的肉刺，这是我求了3年才求来的。你们雁门关有大功于天下，我才舍得拿出来。谢龙王爷恩典！将士们听好，这是亲赐的黑龙刺，每人1碗，喝完睡2个时辰，明日再战。肉嫩汁鲜，入口即化，回甘悠长，此乃神物，神物啊！林哥，不好了，来了一帮人，几十号，开着挖掘机，说要强拆咱们渔场，领头的是金总。林老板，听说你最近发大财了，一个快破产的人，怎么突然有钱扫活货？我寻思着，你这鱼塘里是不是藏着什么我不知道的好东西？今天我就来个突击检查，手续都办好了，这地划进新区了，鱼塘明天得平，手续不全，没事儿，先拆了再说。哼，金总，你来的正好，开干，把这破棚子先推了。我的眼睛，水里有毒，跑！我操！林海，你他妈往水里放了什么东西？你这是袭击！我告你！食品级辣椒水，我装的驱鼠装置。金总，你怎么把自己当老鼠了？至于你那拆迁通知，我已经发给律师朋友了。还有，你带几十号人持械闯入的监控已经同步到云端。我建议你趁警察没到，赶紧滚。林海，你他妈给我等着！金啸天这种人不会就这么算了。今天是水木，下次他肯定会带更狠的家伙。我得赶紧搞钱，大钱。龙王爷，赵将军让老朽给您送上来一份贺礼。少说15斤，15斤纯金，按现在金价600多一克，将近500万。算上文物价值和红宝石，这玩意儿上拍卖会没个3000万下不来。不是现代泥条，是古代的金锭，印着足赤，整整36锭。龙王爷，此乃打虏统帅护岩狼牙之金盔及大帐所藏。赵将军命老朽悉数献于龙王爷，一切深恩。可能还不止，渔场10年的净利润，金啸天抖那张破通知时，绝对想不到的数字。老徐，转告赵将军，礼物收了，但这不是谢恩。比起你们在城墙上拿命去拼，我做的这些不值一提。龙王爷，末将记下了。林老板，这是宋代金器，这工艺，这纹路，这是辽国宫廷攻防的手笔，这狼字，你知道这意味着什么吗？这是辽国南院大王的私是真国宝，这件东西要上苏府比，没有8000万下不来。8000万，林老板，您这东西是怎么来的？祖传的，来路干净，但我需要最快最隐秘的渠道。懂，我马上联系香港的私人买家，3天内给您打款。这一顶金头加那36锭金锭，1亿，我做担保。喂，李总，我林海，金总那个海产园区还卖吗？梁，你数够
1亿3，3天现金到账，但是合同加一条，园区里金啸天的亲信全部清退。从今改名后，金啸天这辈子不准踏进这片园区一步。陈老板的1亿到账那天，我做的第一件事，不是买车，也不是看园区过户，我开着小货车直奔市里最大的一家干批发市场。老板，干报，最大的、最贵的全要。哼，兄弟，你知道我这是什么货吗？日本网报30头的，一斤1万8。我柜里还有30头以下的极品溏心豹，一斤2万8。全要，一共多少斤？给我打包。兄弟，您这是开酒店还是娶媳妇儿？给兄弟们补补身子。老徐，接好了。龙王爷，这是好东西，煮了吃。龙王爷，此物坚硬如铁，色泽乌沉，这是不是某种护心镜？您看这弧度正合人胸口，这一圈金边恐是辟邪之用，莫非这便是金甲神盾？老徐说的对，这就是金甲神盾，但它有个特殊用法。请龙王爷示下，先用热水泡3天，泡软后加骨头汤和老鸡，温火慢炖6个时辰，直到能戳穿，然后吃了。吃了还能刀枪不入？你试试就知道了。怎么了？您送下来的那个金甲神盾，末将按您说的泡发炖煮，最大那一个给了营里伤得最重的张老五，那小子瘦得跟麻杆似的，眼瞅着要不行了。他吃完当晚就能下地，第2天竟能拎50斤水桶，第3天他在哨场跟末将比划了30回合。龙王爷，这究竟是什么神物啊？这玩意儿吃一口比末将吃10斤牛肉还顶用。留着慢慢吃，伤兵优先。末将懂。龙王爷，这盾能不能多送点儿？能，但今天先不送了。为何？朝廷震动，钦差北上，彻查神迹真相。新闻是假的，但我手边的另一样东西是真的。那是徐文清半个时辰前调上来的一封信，赵铁的亲笔。京中钦差3日后到，索要神器。赵某进退维谷，请龙王爷示下。来了，真正的麻烦来了。回到屋子，我把那封信摊在桌上，又看了一遍。京中钦差3日后到关，索要神器，赵某进退维谷，22个字，把一个汉子的为难写得清清楚楚。我点上一根烟，靠在椅背上慢慢吸。其实我清楚，这种事儿迟早会来。一夜天降神物，大败鞑子，又缴获了南院大王的金盔，成堆的金条。这么大的动静，瞒不过朝廷的眼睛。上面一听，肯定眼红。我搜了一下宋代钦差职权，代天巡搜、谏官大3级，地方军政皆需配合。简单说就是拿着皇帝的鸡毛当令箭，哼，来你家摘桃子的。老徐，赵将军在吗？龙王爷，将军在。龙王爷，信看了，钦差什么来头？周延寿，太师门生，素来贪婪刻薄，前年曾活活逼死3位县令。他这次来，绝非犒赏，而是为了摘桃子。龙王爷英明。他要什么？神器，还有末将的脑袋。你的脑袋？缴获金盔未上交皇帝，私献给您，一是大罪。朝廷最忌讳武将得人心，得神明。我懂了，功高震主加通神，赵铁这颗脑袋，可古代真保不住。赵将军，我问一句，龙王请讲。想不想让你手底下的兵吃饱穿暖有军饷？家里老人孩子有口饭吃？想不想雁门关不再挨打，鞑子不敢南下，百姓不被屠城？想。那就听我的，钦差来了，你照常磕头，他要什么你就答应什么，但你只是答应，东西在我这儿，他拿不走。可若他强逼交人交物，他逼不了。为何？因为这3天我会让他知道什么叫真神。末将愿听龙王爷调遣。我盖上井盖，掏出手机，打开淘宝，搜索栏里我敲下3个词：摘氧气瓶。3天后，周延胄就会到雁门关，我得让这个摘桃子的知道，这桃子他摘不动。钦差没到，敌军残部先动手了。赵铁的信调上来时是凌晨3点，
信上说，敌方退守桑干河上游，截流筑坝断了水源，城中井水将枯，半月之内全城危矣，请龙王爷出手相救。我盯着这封信琢磨了半天，查了地图，桑干河是雁门关的水源，从北边流下，达子在上游筑坝，等于掐住了全城的脖子。这招很阴，赵铁有神助，若变不出水，10几万人就会渴死。等钦差一到，看到的就是一座断水的死城。这看着是达子在打仗，其实是给赵铁挖的死坑。第一批货到了，3套工业级干式潜水服，加上独立氧气，能在40米深水待2小时。我还托了点关系，弄来一批特殊物资：水下爆破钉、导火索和10公斤乳化炸药。龙王爷，这是何物？避水神甲。避水神甲？穿上它，能在水下走路、呼吸、视物，1个时辰不出水面，毫发无伤。龙王爷，此物当真？当真。老徐，那个像镜子东西，按中间圆点会动，看完再按会重放。是。接下来3个时辰，井底没动静，能想象赵铁他们围着 iPad 看潜水视频的表情。到了傍晚，井底终于来信儿了。龙王爷，末将看懂了，今夜3更，末将亲率30死士，水下入达营。别，你不能去，你是主将，得留着应付钦差。让张老五带队，就是吃干爆那个伤兵。好，水下事务用手电会发光那个棒子，炸药贴坝体最薄处，点燃导火索，立刻往下游，不许回头。明白。那一夜我没睡，从晚上9点蹲到凌晨4点。4点07分，井底传来一声闷响，像隔着层棉被，接着是洪水奔球的声音。我心里一块石头落地。龙王爷，成了，水坝炸了，桑干河水反灌，淹了达奴大半个营旁，张老五和30个兄弟，一个不少，全活着回来了。龙王爷，钦差到了。他怎么这么快？他在城门外，限末将3个时辰交出神器，否则便以私通妖人之罪就地正法。来吧，正好，我也想会会这个周阳氏。我冲进仓库，翻出了一套抵债吃灰的舞台设备，巡演级低音炮，单边2000瓦，配3米折叠柱。现在我终于想起这玩意儿能干嘛用了，外加无线麦克风、调音台和一套带混响的效果器。仓库到井口300米，我开叉车1趟搬完，音箱柱拆成3节，低音炮包了3层防水布，分批掉下井。老徐，让赵将军按图纸把这玩意儿架在大堂梁柱后头，喇叭口朝外，麦克风藏在屏风后面。是。我又掉下个工业大功率对讲机，频道提前调好。赵将军听得见吗？末将听得见。钦差进堂，你掐那个红钮喊我，我来念词。是。40分钟后，对讲机响了。龙王爷，钦差进堂了，他让末将跪着回话。赵铁，以私通妖贤、私吞缴获、抗旨不交神器，3罪并罚，按律当斩。大人，末将冤枉。杀死本人万子！而为天子之使，何故苛待忠良？有鬼！有鬼！朕观尔心黑如墨，克扣军饷，逼死3县令。今日尔若敢动赵将军一根汗毛，朕便叫尔满门绝后。龙王爷，钦差他尿了。赵铁，朕的好将军，你若受半分委屈，朕便叫这天下为你翻个个儿。末将谢龙王爷。这一吼只是吓住了周头兽，真正的较量从他爬起来那一刻才刚刚开始。我关掉麦克风，靠在椅子上喘了口气。按理说周延寿被吓尿了那一下，赵铁该顺势把人拖下去，但我心里清楚，那是钦差，代表的是皇上。哪怕周延寿是一坨屎，他屁股底下也坐着天命。赵铁要是动他，那就是反。我端着茶杯，盯着对讲机，那一头沉默了半分钟，然后我听见周延寿爬起来的动静，喘得像头哮喘的狗。赵将军，方才那是……钦差大人，您也听见了，那是龙王爷的话。本官什么都没听见，那是妖法！赵铁，你不要被骗了！这老阴货反应过来了，权力的惯性一时冲不掉。城外水伤300，重伤1位，2
草撑不过10日，您一进城便要末将交出神器金盔，还要把重伤兵就地解散。放肆！本官那是为了大局。大局！末将3000弟兄是用命把这雁门关一寸一寸抠下来的。您让末将把断了手的弟兄赶出城，去喂城外的乌鸦。您来这3天，喝了12顿酒，吃了6只虾，收了8箱金条，这些末将都认了。可您动末将的兄弟，末将不认。你想造反？本官是亲使，你动我，明日朝廷10万大军压境。雁门关不归朝廷管了。从今日起，雁门关只听龙王爷的。来人，钦差及随从全部收押，印信虎符，封存入库。赵铁，你疯了！大人，您若再多说一句，莫胜就把您嘴里那颗金牙崩脱下去。龙王爷，末将反了。赵铁，末将在。你没反，你只是第一次真正做了你自己。老陈，别慌，怎么回事？金啸天昨晚开酒会放话，谁敢跟你做生意，货柜就在港口烂3个月，6家供货商今早全退了合同。林海，你后续没货拿什么撑？老陈，去年全国野生顶级海参拍卖记录是多少钱一斤？3万8。我有800斤，古代锅法，深水自然刺，20年份以上，另外还有2吨30头以下的野生鲍鱼。你他妈哪儿来的？今晚10点，我送样品去你店里，你连夜找人做鉴定。哼，金啸天封我的进货线是把我当成普通的零售商，可他不知道，我手里有的是他这辈子都摸不到的绝版源头。凌晨3点，国际高端食材竞拍平台，我以景泉海参挂出的第一批货，成交价让人呼吸停滞。野生大刺参12万8一斤，800斤被港城酒楼一秒扫空。野生极品鲍118万一头。看着屏幕上跳出的9岁数成交额，我给老陈发了条信息：老陈，明天联系金啸天，告诉他我要见他，让他看看是他封杀我，还是我顺手把他踢出这个行业。龙王爷，末将宣布自立，弟兄们跟着喊，但心里都发虚，毕竟是祝酒族的大罪，军心有些不稳。赵将军，大堂腾出来，让所有人退后。今天我给你们送点海妖。娘，这是什么妖物？天爷，它还在动！赵将军，这是死物，让伙房烧水架锅，煮熟切块，记得沾蒜迷酱油吃。万府吸盘嚼起来最有意思。龙王爷，这玩意儿比牛筋还筋道，配上烧酒绝了！2个时辰后，对讲机里传来赵铁含过不清的咀嚼声，一顿章鱼宴，把造反的恐惧全换成了狂欢。可狂欢没持续多久，真正的杀机到了。龙王爷，朝廷调兵了，12万大军压境，还有36门红衣大炮，他们就在城南3里，正在校准方位。红衣大炮，实心铁弹，夯土城墙半时辰就会化为齑粉。我抓起车钥匙就往建材市场跑。赵铁，给我3天，我让雁门关变成铁打的城，让兵全去城墙底挖基草。龙王爷，这灰白浆液灌成城基了，别愣着，拿我给的排气震动杆，搅动灰浆，把气泡全赶出来。3天3夜，机器轰鸣，第一段200米的混凝土城墙凝固时，龙王爷，这灰浆干了比花岗岩还硬，末将一刀砍上去，刀直接断了。老石匠们都疯了，说您这是仙法，点石成金。好戏刚开始，搬张桌子，端盘盐焗大龙虾上城头。哼，我陪你看大炮。怎么样？嵌进去3寸，掉下来了，墙上就一道白印子，连裂缝都没有。去最显眼的垛口，举着龙虾喊给他们听：朝廷的弟兄们，你们炮越响，本将军吃得越香。龙王爷，墙上多了36道白印，末将的虾少了1只。大炮成了笑话，只能围而不攻。而现代这边，金啸天的毒计也来了。林海，金总把发布会开到女场门口了，要让全城媒体看着你的源头。赵将军，城南老库里那3大箱稀世珍珠还在吗？在，全是大颗合浦南珠，老巢部说1颗能换1座宅院。全包好，调上来。各位媒体，今天我要揭露的是林氏渔场的一场大骗局。300颗合浦老南珠，起拍价约5000，10秒内全数秒空。
蓝珠现货市场价格应声崩盘。金啸天垄断的2个亿珍珠库存，在这1秒变成了废纸。与此同时，雁门关的朝廷大军也体会到了什么叫降维打击。发给百夫长，这叫千里传音，包抄偷袭全掉了下去。城东报告，敌军前锋在槐树坡，诚信收到，攻守登墙，趁后已绕后，点火。一支孤军怎么腰挂像一只手似的？一开口，风里都有人应。凛冬降临，朝廷大军还在死守，试图困死城里的人，但他们不知道，这座城背后站着一个现代文明。龙王爷，将士们生了冻疮。我扫空了全县的凡士林和冻疮膏，连同2万斤土豆红薯一起掉下去。几天后，城头冻疮全焦，将士们吃着热土豆，两眼冒着狼一样的绿光。赵铁，今晚子时，让兄弟们背对城外，捂上耳朵。当晚，我用飞行设备在城外营地上空释放了大型庆典光效，他们哪见过这种天象？当场军心大乱，连夜后退30里。古代的危机刚解，现代的麻烦也找上门了。当晚深夜，被逼急了的金啸天带着人翻进了我的渔场，可他连我的面都没见到，就先撞上了我不好的斑马蛇。接着，自动喷淋系统里的高浓度辣椒水把他们安排得明明白白。眼睛，我的眼睛！喂，110吗？有人持械闯入我的渔场，对，已经被我控制住了。警笛轰鸣，金啸天戴着手铐，面如死灰地被押上警车。他名下的产业随后被我用古代换来的金条折现，在股市上摧枯拉朽般全面收购，一切现代的后顾之忧一夜荡平。解决了这些，我拿起对讲机，对井底发出了最后的总攻指令：接头灯，接信号枪，接烧八子。一箱箱现代物资被我吊下古井，喝干这碗酒，看着天上的光打仗。给我推翻那个不顾百姓死活的狗皇帝！有了现代通讯和照明设备，赵铁的军队如入无人之境，红色信号弹划破夜空。仅仅半个月，对讲机里传来了京城破门的声音。龙王爷，京城拿下了，皇帝已经逃了。这天下您来做，末将给您守门。赵铁，听好，我不做皇帝，你也不做。找个心系百姓的贤王登基，开科举废苛政。天下是天下人的天下，不是一家一姓的私产。记住，末将谨遵龙王爷法旨。新朝建立，年号靖元。我拒绝了新帝册封的护国天师，只提了一个要求：把雁门关建成天下最富足、最安康的城。为了彻底掩盖古井的秘密，我砸下20亿。我把渔场改建成国家级深海科研基地，基地最底层的核心区归我私人所有。从此，所有来自过古代的珍宝都有了深海打捞的合法外衣。后来，我成立林氏慈善赋，反哺给贫困山区。